哦，赶上了！糟糕，喉咙痒痒的，惨了，要忍不住了啦！拜托，不要大家都看我哦！每次都这样，好尴尬哦！谁来救救我啦？嘿，是安心咳嗽闭环。将手环调整至习惯的遮挡位置，并朝向内部检测区域遮挡咳嗽。5秒快速检测，宣布无害结果。看我先这样，嘿嘿嘿，安心咳嗽闭环，你我他都心安。唉。